但凡我们聊起 iPhone 或者说 iOS 的系统，很多人的第一印象就是啊，它的手机流畅不卡。如果从性能角度讲啊，它有一颗傲视群雄的 A 系处理器嘛，但从 OS 动效角度讲啊，也有人说啊 ，iPhone 的60赫兹要比其他品牌的60赫兹更加流畅，甚至有人说堪比90赫兹啊。但如果你要让这些人具体说一下原因啊，似乎大家又说不出来怎么个流畅法。好啊，你又要开始吹苹果了，你是不是要开始洗 iPhone 14没上高刷了？不是啊，在我看来，14的性价比没有13高。这期视频呢，我们就带大家单纯的来抠抠苹果动效中那些细节啊，有一些地方你可能真的没注意到过啊。为什么就是让你感觉它更加流畅，更加舒服 ？iPhone 的动效中藏着什么秘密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双牛，欢迎收看本期小白测评。早在2018年的 WWDC 上，苹果专门举行了 iPhone X 上设计人机交互界面的会议啊。首先第一点就讲到啊，人的大脑思想是自然延伸的，手机是我们的工具。如果在现实世界使用一个工具啊，例如锤子啊、剪刀啊，有不自然或者延迟的现象啊，会让人非常难受。App 的响应和动效也应当符合自然常理。从初代 iPhone 开始啊，就一直把界面响应放在第一位啊。当你点击一个程序，先不管它有没有加载啊，系统会先用动画让 App 给你一个反应，就是不管怎么样，你点我就动。iOS 程序设计中通常会使用一个比较取巧的方法啊，你可能会经常见到 App 内包含了一张首页截图啊，例如微信的地球页面，启动的时候就会先在前台展示一张截图，配合过渡动画这段时间，后台再处理加载程序。在多任务界面也是一样的原理。系统自带的应用甚至直接使用应用内界面的截图来做启动页啊，例如拨号程序，这就给用户一种不管你什么时候打开这个程序啊，都好快的感觉。其实你看到的只是一张图片，并且 iOS 的动画都是可重新定向的啊，记住这个重新定向。例如我们打开某个程序的过程中啊，期间发现点错了啊，不需要等动画完全打开才能退出，它可以随时打断。国内厂商近几年也逐渐加入了这一类的可重新定向的动画效果，这也是你感觉一些国产 OS 越来越流畅自然的原因。就比如前段我们体验的 ColorOS， 在这种细节动画上都有补足。重新定向可以最大程度上让用户感知到反应快，很及时。自 iOS 7扁平化以来，苹果也在不断优化各种动效的强度、速度。当然，不喜欢这类动效的人会觉得 iOS 感觉很拖沓呀，这动画有些人会觉得肉肉的，不够那么干脆利落。自然动画效果可能也是一个你不太注意到的地方，但它确实是一个对系统累积好感印象的地方啊。举个例子啊，我们点击 App 放大到全屏，程序与屏幕边框的圆角到界面的过渡都是相匹配的，这就是符合自然直觉的地方。比如在最新的14 Pro 系列的灵动岛上，你将程序往灵动岛丢进去的时候啊，它会有根据手指方向的动态模糊和弹动的特效，就和现实世界的果冻啊、橡皮筋一样啊，给你带来相应的真实感。再比如一个很典型的地方，你在锁屏界面向左一滑，你可以直接进入相机界面。注意看，眼前这个金发妹居然长着金色的头发。注意看，你手指在向左滑动的过程中，这个相机界面就已经启动预览了，从后向前推进，这样就显得很有层级感。在负一屏 App 资源库啊，都有类似的效果，自然连续有层级，但是很提升体验的地方。安卓这边有的系统啊，就比如 MIUI 和蓝厂啊，在这类设计上，这相机通常会闪一下或者凭空出现啊，它会造成视觉上的频闪啊，就给人一种不那么连贯的感觉。不过目前苹果的动画也有不符合自然地方啊，就比如你快速关闭某个应用再快速启动它，这个程序就会有类似频闪的现象啊。再比如很多人吐槽的啊，没有左滑返回啊，哎，就是不给你。不光在界面动效设计上啊，目前 iOS 其实有很多不合理的地方啊，你要拉出来吐槽一时半会儿也说不完。你最不能忍受的啊，它缺少的哪个功能或者说不合理的地方，可以评论弹幕一波，看看它下次改不改。每天还有一亿人想叫我怎么样做产品。从 App 的设计界面开始，苹果就在开发者页面提供了许多模板素材， Xcode 中也集合了许多系统动效，通常你看到很自然的这些动效一行代码就可以实现，这样开发者可以更加专注于开发自己想实现的功能。苹果这样做也可以更好的让第三方 App 和原生 App 有动效的统一性。举个例子啊， iOS 的某宝，你在点击详情页面的产品图片的时候，无论这个图片在屏幕的什么位置，它都会从你手指点击的位置向正前方有一个主
逐步放大的动效啊，你从偏上点偏下点都行啊，这就延续了整个系统给你很高的跟手性的这个感觉。当安卓端的某宝啊，或者现在就拿出你的安卓手机注意看一下啊，无论这个图片在哪儿啊，偏上还是偏下，你怎么点击这个图片都是从正中间直接放大，这样做其实也没啥问题啊，但是相对于 iPhone 的那种跟手性啊，是不是就没有了。这就是一些苹果用户在切换到安卓时，你总感觉哪儿好像不对啊，但是又说不上来的那种感觉的来源。 iOS 就是在这种你平时几乎感受不到的小细节啊、小地方，不知不觉的累积这个系统的跟手性。那为什么会形成这种差异性呢？啊，就是因为安卓底层啊，基本不会提供这类动效的代码素材给到开发者啊。想要类似苹果的动画风格，你就得需要自己设计，比如小到这个按键的圆角弧度、窗口的排布与切换的效果。为了在安卓实现一个类似 iOS 上的动效，可能要多写很多代码啊。App 的功能一多啊，比如各种直播、社交啊，这个补贴、那个划算啊，一加起来，这 App 的开发就更加复杂了。所以，多数 App 为了节省开发时间，也为了给用户更快的加载感觉，通常会简单粗暴的使用最原始的过渡动画，甚至不使用动画。iOS 的动效看着确实很舒服，但为了照顾双平台的体验统一性啊，那就要以安卓为主了。这也是目前很多第三方的 App 不会快速跟进 iOS 这些做的比较好的动效的原因啊，因为涉及平台统一性时，你就只能照顾短板了。在 App 设计时，最常见也是最有感知度的一点就是橡皮条效应，也叫橡皮筋特效啊。比如说在网页或者说 App 滑动到顶部或者说底部的时候，使用一个弹跳的动效来告诉你已经到边界了，到底了。还拿刚才的某宝举例啊，你看完了图片就一直往下滑，一直滑到相关推荐到底， iPhone 这时候会有一个回弹的效果，一点不复杂啊，就是告诉你到底了。但不知道你注意到了吗，这个到底的动效啊，在 iOS 底层它是统一的，不管你是第三方的 App 还是系统的 App 或者什么界面下，只要可以滑动到底，都是这个统一的回弹效果提示，连 iPadOS、MacOS 端也全部都是统一的。但在安卓就不一样了，系统端有的到底界面啊是类似于 iOS 的这种回弹，有的又是界面拉伸啊，你到第三方的 App 就更难统一了。刚才的某宝详情页你拉到底啊，直接就是硬停，没有任何效果啊，就是滑不动了。这就是系统体验的统一性，即便是第三方的 App 我也尽量啊让大家都保持一致。对于品牌 OS 来说啊，没有统一这种到底动效啊是自己的问题，或者品牌觉得啊这就不是一个问题。对于第三方 App 来说呢，其实也不怪它啊，因为安卓平台底层没有专门集成这种动效，或者是底层提供的动效非常简陋造成的，没法统一。开发者就算想设计一个好的，你架不住有些系统自己它都没有统一。一个 OS 这样的地方多了，无形中就会形成系统割裂感。除了统一性，橡皮条效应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点，它是非线性的。 iOS 里面有大量非线性动画，它与线性动画有什么区别呢？那例如你在画面上有两个小球来回移动，一个是匀速的来回移动并且没有弹簧效果，你就感觉这很电子化，而另外一个小球有慢速与快速的过渡啊，就算是30帧的低帧率啊，也可以添加动态模糊，看起来不那么卡顿。非线性的运动和模拟的视觉停留啊，就和现实世界中我们看到的所有运动是一样的，更符合自然现象。对于这一点，目前安卓这边大家做的也都不错了啊。从前面这几个响应延迟、自然动效、设计一致性、非线性动画底层设计层面我们聊过之后，在用户使用一个系统时主动和暗示操作，也是让人无形中会觉得这个系统好用不好用、好不好上手的一个重要原因。从初代 iPhone 开始，或者说从触摸屏手机开始啊，操作手机的方式无非就是点、按、滑这三种。 iOS 上很多操作和控件都是围绕这三种方式延伸展开的，例如锁屏的手电筒按钮，你轻点一下它会有一个弹起回落的动画，暗示了它可以长按或者重按。控制中心的一些按钮也会有类似的效果，底部的导航条在轻点的时候也会有一个上跳的浮动，暗示你可以向上滑动。锁屏界面导航条也会有一个上下浮动，暗示你可以上滑解锁，在上滑过程中又有震动，暗示你可以停留一会儿进入多任务界面。可能会有失措，但也降低了用户的学习成本。也是从初代 iPhone 开始啊，相同的多点操作方式在不同 App 环境下也会有不同的效果啊。例如你在相册左右滑动照片，只需要很轻度的滑动，因为这是一个轻量级的操作。如果你在底部导航条左右滑动切换程序啊，就需要稍微用一点力量，这就是相对重量级的操作。还比如你在桌面上翻页，滑一次只会翻一页，但是在浏览器里边轻滑一下就可以轻松的翻动整个页面。同样的触摸
交互在不同的环境下赋予了不同的质量，加上我们前面提到的响应延迟、自然的非线性动画，这一整套集合设计才会给用户一种很流畅的体验。最后一个就是 iPhone 老生常谈的全自研优势了，所有的软件硬件全部统一规划、统一调度，相比来说其他平台的产品就太庞杂了，从底层开始甚至会多出很多开发步骤。比如说在安卓端，单一个 App 索取权限的问题啊，就需要你花不少精力去解决，就更不要说展示流畅满帧的动画了。好在安卓厂商近些年也都注意到这些问题，并且付出了很多努力啊，在做好交互的前提下也在补足各种动效细节。最后说一下，苹果对于老设备的系统支持是最长久坚挺的啊，这应该没人反对吧。咱们回到最开始的问题啊，为什么就觉得 iPhone 要更加流畅一些呢？其实从底层开始啊，苹果就好像一个格局已经规划的很好的一个简装房，大白墙、上下水都给你搞好了。这个时候装修队设计师啊，也就是开发者们，他就可以快速实现工程效果，而且可以保证各个房间的施工品质的统一性。而你啊，也就是住户啊就可以快速舒服的拎包入住了。但终究它是一个规划好的房子啊，这缺点就是没有什么自由性可言了，可供你发挥的地方也不多了。相比之下，安卓呢就是给了你一个毛坯房，这装修队设计师操作起来就比较辛苦了，最终工程效果上也比较容易出现你不满意的地方。但是反过来讲啊，毛坯嘛，你的自由度就要高很多。前者一，后者二，你更喜欢哪种呢？我也不是杠哈，我就是不喜欢 iOS 那些动向，也不在意那些细节，我就是喜欢干脆利落。这肯定是没错的啊，这每个人的使用方式都是不一样的，个人的敏感度也不同，注意到的细节也不同。但是啊，我们回过头看啊，从之前到现在各个厂商推出的各种系统版本，那些生硬傻快不自然的过渡动画确实是越来越少了，细腻自然的动效也越来越丰富啊！厂商设计师们也越来越注重这些 OS 上的小细节的体验，毕竟细节决定成败嘛，对吧？OK， 如果觉得这期视频对你产生了一点点帮助，可否在下方给我们点个赞，特别感谢。我是林天，我是思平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